又吃土了。大家好，今天分享一个新工作室白鹿第一款作品《魔法阿嬷年轻的时候魔法公主》。做饭的不是，就是本来就魔法嘛。我不要。我把你哇！有这样有。就这样，彩儿非常的官方，可以。一打开就看到上面多送了一张海报，搞得跟犬夜叉一样。保丽龙在最开始掉下来的时候是秒速5公分。这次总共有2层，下层绑得非常复杂，还有一整袋的花草跟蝴蝶，加上藤蔓植物跟邪魔的一堆角，我看了就失去意识。这次很高诚意的给了高级硬核，还有尊爵信封。尊爵信封里面是吵死人的小精灵，分明是谢谢你的谢卡，有一种婚礼的庄严感。高级硬核打开又被摔了一次，里面有一个金色的编号铁牌。比该边还短的该边刷毛，然后是质感还蛮木头的铁牌架，最后是从来不戴的手套。底部又是这个图，真的是看不腻，早川秋。哇塞，这个尺寸、粗度跟长度仿佛在玩殴打的玩具，那先种树1大3小。然后为了塞这颗，我花了3分钟，后来发现所有东西都要先拿起来才能装下去，然后再重新组装上1大束3小束。直接按下须佐能，我这边也装了快1分钟，然后插树、灌水，看戏的，放上去看戏。超帅的狗，好想养一只。又坐下，那不是犬夜叉的台词吗？犬神莫娜没什么好说的，除了犬之外就是大了。如果你按照我的步骤组装到这边，你就会发现莫娜是组装不下去的。所以我大概花了3分多钟把全部的东西再拿起来，所以又全部再来一次。真划算。小三我觉得眼睛眉毛靠太近了，除了有一点做不像之外，都还蛮像的。其他纹理涂装水平都很高。然后小张这边也没什么组装空间，有点紧张，要先把莫娜拉出来再一起按下去。都弄好之后来看看猴子脸三兽神，把脚按上去之后还蛮像3代火影的。然后在三兽神跟他的脚还有他的须佐能户这边组装顺序搞来搞去又浪费我5分钟。搞这么多花花绿绿的，我真的不打算组装。众所皆知，有画面一定有蝴蝶，有利润一定有弹绷哥。隔壁棚同步帮我组装邪魔神拿个跟他的无影脚。后来不知道花了多少时间组了那堆花花草草，但还是剩一大把。克里希一定很生气。开了灯之后少了哪些没组装，真的其实看不出来。后面我只能说就随缘吧。这次特点的邪魔神真的少见，这些看戏的数量比鸣人还多。三兽神就真的得不到我的尊敬。这次很可惜，就是没有阿喜打卡的位置，有这么多的素精灵，还有这2个讨厌鬼，为什么就不能给我一只遗失组？阿喜打卡做小小的躺在这里也是可以。须佐除了水贴之外，看起来都非常的迷幻，比林宥嘉的歌声还要迷幻。反正我觉得这次主打就是一个超级透明的须佐，身体里面还有一大堆小学生亮粉，构图非常的高大丰富。从最下面有人类、松鼠、花花草草，中间层有传说对决的回血水池，旁边还有犬神一族跟满满的蝴蝶家族，最上面就是主角本人跟传说等级神仙的三兽神完全体。整个就像杨宗纬的洋葱尾一样，一层一层的，就是一言难尽、一言难看的婚宴蛋糕的设计。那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观看，记得按订阅，下次见，拜拜。